近来，欧洲能源危机引发全球对 LNG 船的需求量的猛增，而中国 LNG 船舶的占到了全球市场份额的近30%，交船周期排到了2027年。来看报道。11月15号，中国首艘全球最大 LNG 运输加注船在广州南沙完工交付。该船由海洋石油301改造而成。改造完工后，船体总长184.7米，可装载3万立方米液化天然气。通过增加气体燃烧装置、船对船加注系统、再液化装置等关键设备及配套系统，新船舶可为大型集装箱船、双燃料矿砂船及散货船、原油船等提供液化天然气加注服务。设计加注能力达每小时1650立方米，是全球最大液化天然气运输加注船。除了我们在码头边可以加注，有时候在海外面有船靠过来说，在海上也可以加注的。与传统加注方式相比，船对船加注可以缩短船舶靠港时间，大型船舶无需进港即可完成燃料补给。目前，国内珠三角、长三角等区域正在积极建设国际液化天然气加注中心。此次海洋石油301轮交付后，将完成国际航行船舶的保税液化天然气加注作业。前一段时间，由于欧洲各国集中储备天然气准备过冬，引发全球对 LNG 船舶，也就是液化天然气运输船的需求持续增加。一艘 LNG 船单日租金成本已跃升至近40万美元，同比增长340%以上。一船难求成了诸多航运公司面临的主要难题。面对着这一现状，各家船厂开始扩建厂区，增加 LNG 船的产能。在上海长兴岛的沪东中华生产基地内，整座钢结构的新厂房已基本完成建设，正逐步安装生产设备。据负责人介绍，目前正在建设的是企业的2期项目。这间厂房主要用于船体钢板的碾压建造，是船舶生产的前端工序。今天我们吊装的这个3星滚，这个3星滚呢，就是对我们船厂来说，它是一个加工船体外板的一个重要的设备。整个2期项目是2021年开建的。除了正在建设的厂房外，船厂还将新建一个长400米、宽96米的船坞，用于建造大型 LNG 船舶。预计2024年基本建成投产。我们原来的船坞里边是1条线建造，通过挖潜以后呢，我们把它变成2条线的建造，助力我们 LNG 产量倍增。我们原来是每年大概产能在5条左右的这样 LNG 船的交付量，那么通过我们扩大产能以后，在14、5末2025年将会达到10到12条的这样一个产能。有着扩增产能想法的并不止一家。今年3月，此前尚未建设过 LNG 船舶的大连船舶重工集团就获得了多艘 LNG 船的建造合同。目前，中韩主要船企都在积极扩充 LNG 船产能。大型 LNG 船的产品研发与规模化建造是难度很大、风险很高的复杂工程。面向 LNG 船工程已有20年的技术准备，将在2025年交付首支大型 LNG 船，到2028年扩充产能，达到年交付8艘 LNG 船的规模。2022年10月初，LNG 船新船价格为2.45亿美元，较去年同期上涨20%以上，创下2014年以来最高水平。生产 LNG 船成了各家船厂新的发力点。业内人士告诉记者，开展 LNG 建造业务，首先要获得资质认证。此前，国内生产 LNG 船的船厂仅有沪东中华一家，市占率常年低于20%，剩余市场份额基本由韩国船企包揽。目前，中国有5家船厂获得认证。随着国内企业新增产能，业内人士表示，国内 LNG 船市占率有望在短期内大幅提高。因为 LNG 船价现在不断的在上升，更主要的是中国整个制造业的环境有利于承接世界的造船行业向中国转移。随着欧洲天然气的短缺现象不断加剧，
国际市场对 LNG 船的需求急剧上升，而 LNG 船的平均交付期长达30到50个月。在一船难求的情况下，一艘主流17.4万方的 LNG 船价格也从1.8亿美元涨到2.3亿美元。作为国内首个掌握 LNG 船建造技术的船厂，沪东中华也在今年迎来了 LNG 船订单爆发式的增长。目前手持 LNG 船订单30多艘，交船周期已经排到了2027年。我觉得 LNG 船虽然是一个传统的制造业，但是它也能够加入到中国高质量发展当中。也就是说，我们的造船行业跟上来了。说我能造 LNG 船，证明我从造船这个角度来说，我们是和这个中国整体经济向高质量发展，从造船大国到造船强国这样的是一个齐头并进的状态。